大家好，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5年5月5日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2日走势的基本信息。它的开盘价是284.90，收盘价是287.21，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94.78，最低价是在279.81。那在盘中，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5个点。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又回到了5日均线值的上方。量，当日的成交量是 1.14 亿股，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.15 倍，量增。KD 值，快线的方向又转折向上，双线是继续上行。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。MACD 双线也是继续上行，开口不变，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略短的绿柱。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向多头趋势发生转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5月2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长上影线的小绿 K 线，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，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上涨后的横盘中。当日的这根 K 线它是一个大幅的高开盘，开盘之后股价便出现了下行，下方是在前一日 K 线最低的附近，也就是在280遇到了支撑。然后呢，在盘中股价开始震荡上行，上方呢是在295附近遇到了压力，在尾盘的时候呢，股价又开始回落，最后收盘价是收在了当日 K 线的中部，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，继续生成一根含有长上影线的小绿 K 线，并且呢，我们也会看到它的成交量较前一个交易日是量增。那也就是说，在继前一个交易日生成止涨信号 K 线之后在5月2日继续生成一根止涨的信号 K 线。那么5月2日生成这根 K 线呢，通常我们把它称作叫锤子线。锤子线如果是处在股价上涨的高位通常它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。那么我们会看到，在这根锤子线之前已经出现了一根墓碑线，墓碑线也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。然后呢，在5月2日新生成的这根 K 线虽然是一根上涨的 K 线，但是收盘价并没有站上前高，也就是说并没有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。那同时呢，继续生成一根新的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。那因此我们从新生成的这根 K 线来看，日后股价只有站上5月2日这根 K 线的最高，也就是294.78，站上这个位置，那么才能够瓦解目前的这个止涨的信号 K 线，或者说是才能瓦解这两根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。所以因此我们会看到在接下来的交易日上方在295，这是上方要突破的重要的标志位。我们会看到295呢也碰巧是4月28日这根 K 线的最高。那么下方呢是在271附近，是股价回档下行的一个重要标志位。也就是说，这两个位置将会成为日后股价突破的标志。那么对于接下来一个交易日，如果没有多头力量的进入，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出现回档。因为在之前的视频当中，我们提到过，目前股价的走势是取决于多头，只要多头想要突破，那么股价一定会向上。但是呢，如果多头没有意愿要向上突破，那么我们认为呢，也就是股价将会有继续回档的走势，然后呢再去选择方向。好。
那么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5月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下行，收盘价会在268附近。另外一个可能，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反弹，收盘价分别是在281或者在288附近。而实际在5月2日收盘价是在287.21，股价是出现了反弹。至于我们预测的反弹，不仅在收盘价的点位上相接近，同时呢走势也是基本相同的。好，那么目前股价出现了继续反弹，所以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上行。对于5月5日和之后的交易日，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，仍然是295。我们会看到，在5月2日盘中，正好股价是反弹到了这个位置，然后呢被压回。对，因此呢，我们说目前股价上行是取决于多头，因为多头现在没有要上攻的意愿。好，那么这个位置如果能够被站上呢，将会瓦解特斯拉股价长期的空头趋势。所以295这个位置是一个对于近期来讲或者长期来讲也是同样是一样的，就是它是一个重要的标志位。所以现在多头在徘徊，也就是在犹豫是否要瓦解这个空头。对，好，那么目前在到达295之前我们说压力位，也就是从前一个交易日的收盘价从287这个位置到295这个区域都是压力。那尤其如果在5月5日如果是低开低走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在5日均线值的下方。因此这个5日均线值也将是日后股价走势的重要标志。在5月5日5日均线值，我们测算是从285到287之间，是在这个区域。好，那么295如果被站上，第二个目标就是304，第三个目标就是367。那这几个目标呢？这两个目标仅仅是压力位。好，这是股价的上行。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下行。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，仍然是223。那跌破这个位置是要瓦解目前的这个短期多头趋势。短期的多头趋势呢，是从4月7日以来建立的，上方有头高，下方有底高。对，跌破这个位置就是要瓦解这个短期的多头趋势。那么在到达223之前，目前271，也就是我们刚刚在 K 线信息解读的时候说了，这个重要标志位，还有4月25日这根 K 线的最低460，这两个位置将是股价在到达223之前的强支撑。所以目前我们还是要重复，这个对于空头来说要想向下突破下方的这个支撑还是蛮强的，所以目前的走势是取决于多头。好，那么如果223被跌破，那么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214。214如果被跌破，下方将会再次出现底低，那么特斯拉股价的这个长期的空头趋势将会被继续延续。那接下来第三个目标就是下方的182的这个位置，然后是下方还有一个目标就是138，这个我们在之前的视频当中都提到过。好，那这是我们说股价的上行和下行。
那么我们来总结一下，目前股价上行和下行的关键标志位是295、271，还有一个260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，在5月5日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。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274，我们取的是这根绿 K 的中线，也就是在5月1日出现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之后啊，我们认为在5月2日如果出现回档，在274这个地方如果能够得到支撑，那么股价呢将会是横盘或者甚至是反弹的走势。而碰巧呢，我们会看到在5月2日股价是大幅的高开盘，是在前一日 K 线最低这个位置就遇到了支撑，所以因此股价是收在了高位。那么到了5月5日，我们要给出的观察位是285。285呢，我们取的是这根锤子线实体的下沿，同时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下限也是在这个位置。好，那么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，股价如果我们指的是在盘中，如果能够在285上方运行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出现上行的走势。但是如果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是在285下方运行，我们认为股价将会有出现回档的走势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日 K 线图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周 K 线图。好，周 K 线图，首先我们先来看看 K 线信息。在4月28日当周新生成的这根 K 线，我们把它称作叫蜻蜓线。蜻蜓线的特征啊，是含有长长的下影线，并且下影线的长度啊，至少是实体的2倍以上。然后呢，这个上方含有短的上影线。那蜻蜓线通常也是变盘的信号 K 线，处在高位，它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；如果处在低位，它将是变盘向上的信号 K 线。所以我们会看到这根蜻蜓线啊，它是股价在出现大幅的反弹之后，出现了一个横盘的一个走势。我们再来看当周的成交量呈现的较前一个交易周是量缩，所以啊，这根蜻蜓线我们既可以把它看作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，也可以把它看成是一根休息的 K 线。如果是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，在接下来的交易周，股价如果低开低走，日后跌破了它的最低，也就是在270这个位置，那么将会确认股价会变盘向下。但是如果在接下来交易周股价能够站上这根蜻蜓线的最高，也就是295，那么将会瓦解这个变盘向下的信号 K 线。同时，如果出现这样的走势啊，那么如果在这个地方再出现一根实体长绿 K 线，也就是上方去测试20均值，那么这样一来，将很有可能会生成一个一星二阳的 K 线组合。那一旦生成一星二阳的 K 线组合呢，将会建立一个上涨的动能。那么日后股价一定会有继续上攻的表现。所以啊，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应该是一个比较关键的交易周。对，一个就是回档继续横盘，另外一个，如果出现这样一个大幅的上涨，将会有利于日后股价的继续上行。好，那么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同样，我们要给出2个关键标志位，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股价如果能够站上295，将会我们认为一定会有上行的表现。但是如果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股价一直是在这根蜻蜓线的下方运行呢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有一个回档的走势，会回踩到这根
实体长绿 K 线的中线，也就是会回踩到260这个位置，甚至是跌破这个位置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这根 K 线信息的解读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接下来一个交易周的走势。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次我们对周 K 线图的预测。我们预测在4月28日股价如果出现反弹，收盘价会在320附近。如果出现下行，收盘价会在245。周中我们给的观察线是260，那么在周中股价一直是在它的上方运行，因此是收在了高位。那么到了5月5日当周，也就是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那我们认为股价如果出现上行，点位不变，仍然是320。如果出现下行，我们仍然认为股价会到达245。但是呢，在周中我们要变换一个观察位，就是从260我们要提升到271。也就是说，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，在周中只要股价不出现新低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一定会有继续反弹的走势，或者至少会在这个地方继续横盘。但是如果在周中股价回到了271下方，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跌破5均值和10均值的。好，那这是我们对接下来一个交易周股价走势的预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目前我们有一个15%的多头仓位，那么我们的成本价是在263，我们给出的止损位，这个停利的位置一直是守5日均线值，给的止损位一直是260，包括下方的这个223这个位置。那么到了5月2日，如果这个仓位没有获利出场，那么将会目前是继续持有的。那么到了5月2日收盘价在287.21这个位置，我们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。虽然我们说股价在5月2日出现了反弹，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，并且呢成交量呈现的是量增，但是呢有一个重要的指标没有达到，就是收盘价并没有站上前高。所以说仅仅是站上5日均线值，同时呢当日 K 线又含有长长的上影线，所以呢在这个位置是对于多头来说是不构成继续加仓的条件的。所以这个15%的仓位到了5月5日我们要给出的停利的位置，我们可以守271这个位置，也就是如果股价跌破了这个位置，可以停利出场。当然在这个之上如果出场，我们把它称作叫获利出场。获利出场呢，通常我们不会给出点位，也就是每一个点位都可以获利出场。好，那么停利我们把它放在271，止损位我们仍然放在260，或者说是223，这取决于我们自己想要承担的风险的程度。好，这是多头。我们再来看空头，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就是295到300关口。对，那么空头现在的目标就是260，也就是要跌破这根绿 K 的最低。因为这根起涨向上突破的 K 线，我们会看到这根 K 线还突破了4月9日这根抱有大的成交量的K 线。对，所以说4月25日这根 K 线最低260，这是一个重要的标志位。这个股价一旦出现下行，这一定是空头的目标。同时20日均线值也会到达这个位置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
那么目前呢，我们还要补充一点说明，就是如果在接下来的交易日，股价如果继续出现新高，比如说在盘中突破了295，例如我们刚刚说的空头要守的位置是从295到300关口，但是呢，如果在盘中股价又被压回到295的下方，那么我们说，不代表股价站上了295，也不代表股价这个会瓦解特斯拉股价这个长期的空头趋势。我们把图缩小，再来补充说明一下。如果在这个地方，例如接下来交易日股价是到达了300关口，然后收盘价又被压回，对，那么我们认为，日后出现新高，并不代表能够瓦解这个长期的空头趋势。我们指的是，如果在接下来的交易日收盘价如果能够站上前高，那么才能够瓦解这个长期的空头趋势。只是出现新高，然后股价再回落，那么仅仅是上方再次出现一个头低，那第二个头呢比之前的头更高，所以我们现在一个要说瓦解这个长期的空头趋势啊，我们就关注某一日的收盘价能够站上前面的最高，目前是要站上295，我们指的是对于5月5日来说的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5月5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首先到来的第一个压力位就是295，第二个压力位是300到304，第三个压力位是330，第四个压力位是350，第五个压力位是367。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，是从285到287。第二个支撑是280，是前一日 K 线的最低。第三个支撑是271到275，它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，同时呢，也在这个271这个关键标志位的位置。对，好，那么第四个支撑是260，第五个支撑我们给出是250整数关口。在5月5日盘中，我们认为股价这个220均线值将会到达260附近。好，这是我们说日后的，也就是接下来一个交易日的压力位和支撑位。好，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，我们给出5月5日股价走势的预测。那5月5日我们给出这个股价预测呢，是并列的，它取决于开盘和盘中的走势。我们先来说股价的上行，如果是上行，它将是高开盘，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85，上方最高会到达294，然后收盘价会收在292附近。那如果出现这样的上行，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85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上行。那这样的上行啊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上的这样一个走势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可能呢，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下行，或者叫横盘向下。如果是这样，它将是低开盘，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86，下方最低会到达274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收盘价会收在280附近。如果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下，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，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86的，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下行。
好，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5年5月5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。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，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，谢谢大家。